大家好，我是 Hutch 阿正。这次的登山行我们要去山牛纵走。所谓的山牛指的是南树林的牛埔尾山和三家的牛埔山以及莺歌的牛灶坑山。这是一条平易近人的路线，整个山径来讲起伏并不大，但是又充满了原始的感觉，是一条想尝试原始又不想太累的路线。沿途还有海底贝壳的深痕遗迹哦，有空可以跟着阿正来走走。我们刚刚从南树林火车站下车，今天我们要来走山牛纵走，也就是说有三座牛，牛埔尾山、牛埔山以及牛灶坑山。目前时间是7:16，我们出发了。遇到这个路口，东河街右转。来到路三点，这里有一个时钟，时间7:29。我们今天的第一个目标是牛埔尾山，看起来山径非常的原始，而且是在民宅的后巷。楼嘞，又遇到蜘蛛挡道，可见的这条山径近期没有什么人走。进入私人农园了，所以路径整理的比较好，比较干净。路边的灵芝超大颗的。我们上到高台。景观点的啊，这边可以看到龟山兔仔坑，就在那边哦，视野真是不错。三角点即将到达，有没有看到这里有绑绳子、绑布条，还有一个标志牌牛埔尾山，这里上去就是了。这里的视野相当的好，有没有看到前方可以看到树林火车站？等一下可以，应该是南树林。爸比，等一下可以从这里照背影我们的。来到牛埔尾山，它的变道。看一下我的后面这个山轮，这个基石，这里就是牛埔尾山。它的海拔高度是162公尺，还有一颗图根点，有没有在那边？周围有树林包围，不过再往前走出去，其实是蛮空旷的。左边可以看到青龙岭，还有回龙那边三角铺顶山，然后右边就是南树林火车站。离开牛埔尾山，我们继续往下一个目标前进了。下一个目标是牛埔山第二牛，在三家。
们又回到灵芝地了。这个灵芝长在地上，真的超神奇的。镇港的灵芝，野生灵芝。入山点真的很不起眼，很容易走过头。回到民宅的后巷，我们又下来了，小可爱的鸡鸡。接上东河街，我们接着一直走到三家，然后中途有一个地方要接上去上面的路，才可以到火车站。上面的路是吉祥路，目前走在东家路的人行道上。经过太乙星宫，这里有一个饮水机，善信人士提供的，可以补充水。看到泰鲁格号，从这边上去，万寿山护国吉祥寺。这上去才可以衔接三家火车站。来到道山宫，这里的景观也很不错哦，可以看到三峡的三角涌大桥就在前方，所以可以看得很远。前方的景色真的很优美，很开阔。来到三家后火车站。过三家后火车站，我们继续往前走，要继续步练上山，接上牛埔山，会经过一个矿坑的遗址，来到大丰一号坑，这个是矿坑遗址，有没有？现在都积水了。这里也很多倒木，而且路径越来越清楚了，比我们前几次走都还要清楚，可能走的人越来越多。就三天走完的。又遇到你是分开这边的灵芝，你跟永兴大哥经过四五报时，时间10:02，再经过千年石龟，时间10:07，好大的一块石头，像乌龟一样。
到岔路点，时间10:19，这个岔路点往右就是牛埔山了，往左可以下到正安宫，然后继续走可以经由大榕树回到莺歌，也可以上石灰坑山。来到牛埔山，看一下后面这个山林，这个基石，这里就是牛埔山，它的海拔高度是226公尺。一个图观点，我们来到这边，时间10:23。轻轻松松就可以到达，是很容易爬的焦山哦。周围树林围绕，没什么展望。后方有一点点的天空可以望出去，可以看到龟山地区。离开牛埔山。我们继续往下一个目标前进了，下一个目标就是石灰坑山，我们会先去正安宫三家路上半山腰的一座土地公庙，在那边轻松的泡茶吃午餐。越接近的河下，山路越崎岖，看一下这里绑的绳子五花八门，乱七八糟，左右开弓，所以是不好走的。油桐花又开始了，这是第二季，事实上一年有开花2季，4月跟10月。看一下地上的叶子转黄了，秋天来了，叶子开始掉了。出来了，我们街上德和巷，每次经过这里，左手边的那户民宅，狗超级凶的，吠叫声超级大声。德和街40号。牛埔山的登山口要经过民宅，来到正安宫，我们在那边集合，开始享受了。正安宫适合休息纳凉的地方。正安宫阿多发现都不看得家了，7:54就爬出，他到跑。离开正安宫，我们已经吃饱喝足了，准备往回走了。又出太阳了，老天爷在欢迎我们，给我们一个好天气。街上马路民和街，再继续往左前进就可以到大榕树，然后如果要上石灰坑山的话，就要从福安宫旁边的铁梯上去。来到福安宫，竟然连福安宫的牌子都不见了，然后整个屋内完全清空，神明也不见了，然后现在要卖人家了。来到石灰坑山，对啊，我们山。
应该是不能吃哈，看水的吧。嗯。这看顶口口，这不是。经过石头镇，这一个石头镇还蛮特别的。经过望湖山，时间1:37。啊，就走到下去，跟他这个相相这个。像蛇龟的呼吁。啊，两条路交叉到那边交叉。这样的路的是豆花。哦。回到民和街，接下来我们就循光明山棱线回莺歌了。这里就是大榕树平台，大榕树在前方。光明山棱线3.5K， 回到莺歌3.5K， 我们就走了。小心，注意步伐。我们已经从大榕树步道下来了，上到光明山棱线。有没有看到这个乱石堆的旁边，右手边这里，原本有热心的山友辟了一条小山径，可以直通阿兰坑山，就可以不用上上下下，是走棱线的。但是因为是私人土地，所以现在又被封了，可能通行不到一个月，所以现在要去阿兰坑山，必须要再先下再上，变成就要走上上下下的路了。继续走在光明山棱线上面，来到大树佛，时间2:04，接上阿四坑巷，即将再接上碧龙步道，碧龙步道再继续走这位到牛灶坑山，牛灶山步道，那是两 K 啦，啊，两 K， 多两 K 的所在，哎，刚好是在两光明山棱线两 K 的地方，分界点在这里，来到牛灶坑山，可以啊。啊，对对，这里有，在这边拍，那是比较陡一点。哪边？这边。看一下我的后面这个山轮，这个基石，这里就是莺歌的牛灶坑山，它的海拔高度是243公尺，有一个无根点。我们回来了，时间2:28。周围视野非常的好哦，我们在木平台上往台北方向看过去，台北101，一览无遗哦，非常清楚。虽然今天天气不是很好，但是101依旧响亮。离开牛灶坑山，基本上我们今天的行程都已经完成，三牛纵走，三只牛都已经抓到了，老天爷也很眷顾，现在太阳高高挂，我们今天完全没有受到天气的影响，大雨没有淋到，当我们在行走的时候是没雨的，走到镇安宫休息泡茶，然后吃午餐才下雨。就在我们要出发继续走的时候，又好天气，所以完全没有被雨淋到，真是棒。回到日式凉亭，时间2:40，可以在这边稍休息片刻。太阳都已经出来了，天气变得非常的好。像他过年，他就一个人去什么，阿里。今天我们的目标是走三牛纵走，从南树林站火车站下车，沿途经过牛埔尾山、牛埔山，一直在沿着光明山棱线
回到鶯歌走牛照看山，总共抓了三只牛，任务圆满成功，谢谢各位，拜拜。目前时间2:58，我们走在新农步道上。被抓，为人被抓，爱啉烧酒，爱狂放爱。啊，对啊。那写通，那写开通，咋这机电这么利用啊？过土城要接那个三峡那一段的，那一段还没。